张先生介绍，这双鞋是在杭州湖滨银泰177古驰门店买的，花了7800元。10月4号买来之后，因为下雨天不能穿，所以穿的次数不多。当时那个鞋前面有点泛黄，可能发潮，这个鞋头有点泛黄，这个黄的能不能洗掉？这种鞋你家能不能洗？当时他说可以，他说他家经常洗。我说那好，那给你，那你们就洗吧。他当时说要我100块钱，然后过后说你充500，这个洗这次就50，我又充了500。那过一段我来取的时候，我一看那个脏脏鞋，就最基本的明显的做旧的地方全部洗掉了，皮子也洗掉了。张先生说，家附近的洗衣店洗不了这种鞋，最后在网上搜索到了这家位于地铁东城购物中心2楼的蓝泥洗户，特意开车把鞋送过去的。因为这个你等于披着羊皮卖狗肉一样，你这样的话，你要么就是我不懂这个事情，我就不要接，你也是收费的，也不是义务的，那我也自口气，其实一双鞋是无所谓的。张先生说，11月19号送鞋过来，12月11号他来找过店家，当时负责人不在，目前店家还没有给他解决方案。来到店里，张先生的鞋就放在柜台上。这种感觉就是那种很旧的那种黑色，类似于蹭的油漆那种。你看现在鞋的都白色了。张张鞋比较经典的地方，这个脏，两边的脏都没有了，然后这里就是都成白条了。这种鞋洗了。他这种位置就像他刚才说这个位置，他这种擦色就是这个颜色，当时上面是脏，他会显示那种黑的颜色。记者在市区一家古驰门店找到了同款脏脏鞋，据店员介绍，这款鞋的擦皮、钉扣等部位是故意做旧的，每一双脏的地方都不一样，做脏做旧的部位如果强洗也是可以洗掉。记者看到门店里陈列的这双有一些部分泛白，再回到张先生这双鞋，目前还有一些做旧的痕迹。安经理说，他们店里洗过不少这种脏脏鞋，都是人工用泡沫清洗剂洗，不是用水洗的。他送来的时候，他没有明确告知我们这两个地方是做旧的，而且小脏鞋做旧款的位置不一样，而且我们没有办法分辨它哪个位置是脏，哪个位置是做旧。而且这大哥送来的时候说了，鞋子没穿几天就很脏。这是原话，我已经找我们店员核实了，而且我们桌子上这明码写着，做旧款的鞋一定要告知我们。他如果想要回那种感觉，我们后期可以给他处理，因为他是手工擦色上去的，这是可以做的。收银台上贴着一张顾客须知，上面写着，做旧款的鞋子务必提前告知我们的前台人员，单独给标记。做旧部分大多是后擦色上去或者喷涂着色上去的，如未提前告知的话，可能视为脏鞋处理。张先生说，当时并没有看到，店员也没有告知他们。对于店家提出的重新擦色，他不接受。这边充了会员卡，你要给我们退掉。退，剩钱给您退掉，这可以。这是您的卡。你要给我退掉，因为这个你们家没有能力去接这种产品的鞋。首先，你不要说我们家没有能力啊，我们家。但是你家有能力练这种鞋，你们。那你没告诉我呀？我告诉你，我问你。你也没告诉我们做旧款，而且我们这写的非常清楚。第二个，你们洗这个鞋，那么很简单，要么你们买掉，咱们我重新去湖滨银泰，咱们一起去。可能吗？买掉。你洗一双鞋，这个东西，你来洗一双鞋，让我赔你一双鞋，这不可能。你要觉着赔偿问题，对吧？你说我后期给你做，你不同意，你需要赔偿，去找鞋染协会，去找那个消费者协会，你可以咱们走这些途径，然后去法院起诉，该赔多少钱我赔您多少钱，好吧？现场张先生要求店家出示营业执照，安经理没有同意，卡内余额说是会在3到5个工作日内退还。张先生不认同店家的解释，表示会通过其他途径解决。118黄金业记者报道。